布新数据，所以就说啊，如果你只看1月10号一天的话，可能是不准的。那么他们的劳工还有医疗资源呢，现在是面临短缺的情况，所以呢，他们还担心说5到11岁的儿童，他们接种的进度也是相当落后，而且他们过去这8天的时间内呢，有6天就是占了确诊数字单日新增的前6名。那现在呢是只有7个州，他们的数据是没有创新高的，包含像是缅因州啦、摩大纳州等等，而他们的住院人数呢，3个星期它的数据又在翻倍涨，现在他们住院人数呢是有132000多人。那同样有一个数据破100万的呢，就是在澳洲，但是他们是总确诊数破100万，他们过去1周呢，可以说将近是新增了50万人，就等于是将近呢是新增了1半的人来确诊。那么重症住院呢是3500人，以当地的医疗系统来说也算是高，而且他的企业现在也是面临了缺工的问题。不过他们的总理莫里森也说了，他们现在要选择的不是在封城了，而是要学习怎么样可以跟病毒共存。那16岁以上呢，完整接种率是有达到了92%，所以呢，他们即日起呢就是要加强儿童来施打疫苗。而说到了疫苗，在南韩的部分呢，他们现在则是说，难道是要变相的强制你要施打疫苗吗？因为他们呢，其实之前就有推出了这个疫苗护照，那现在就说，如果你要进入到3000平方公尺以上的这个大型购物商场的话，你就必须要有施打过疫苗。你进去的话呢，你要给店员来扫这 QR 码来确认说，你到底有没有施打疫苗？那如果你没有施打过疫苗的话，你就要提交48小时内的阴性证明。那如果你民众你初犯的话，那你就是要罚10万韩元。如果是业者的话呢，第一次就罚150万，之后呢，这个罚款是会在不断的增加。但是呢，如果说你违规到第4次的话呢，那么就直接关店。而在新加坡的部分，他们则是认为说这疫苗的数据确实是可以降低死亡率的，因为他们现在就说他们的完整接种率呢是87%，而且还说4种疫苗当中呢，莫德纳是最显著的效果，死亡个案有70%都是没有完整接种，就说要赶快打疫苗。但是有新的疫苗了吗？因为辉瑞他们就宣布说要来研究一个可以专治 Omicron 的疫苗，那么在3月的时候就会就绪。不过他们也说，就算呢它是专治 Omicron， 还是可以应对其他的流行变异株。不过除了疫苗之外，难道感冒也可以有效对抗 COVID-19 吗？因为现在说感冒呢，其实也会产生 T 细胞，那这 T 细胞就会有保护力可以对抗 COVID-19， 而且有研究了，其实感冒产生的 T 细胞比新冠的患者还高。天气变冷了，不只是老车子难以发动，有些零件也会出状况。以汽车的心脏引擎来说，一般如果刚发动，车子出现了怪声音，等到暖机一阵子后就会消失。但是行驶中有怪声音的话，就比较危险，可能是零件真的坏了。天气冷，车子不止难发动，怠速马达作动也跟着变差，导致提速不够，很容易就会发生车子莫名抖动，甚至还有奇怪声响。如果抖动，一定是机械有问题，可能是机械方面的，可能是车子让影响它的稳度。稳定性。引擎异音其实要分2个层面看，冷车异音最常听到哒哒声响，但通常热车后就会消失。而如果是热车异音，就特别危险，因为行驶时很难辨出发出位置，这时候就要立刻去检查。包含现在的新车有一些可变的装置啊，它需要靠油压去调节。那你油压不足的时候，它调节的角度不对的时候，对，也会产生一些异音。一般来说，引擎异音最常见的就是因为机油太久没换变稠，导致润滑度不够，或是车子久没发动，引擎油泥囤积太厚。如果换机油的时候有发现有油泥的现象，都会建议就是做一个油泥清洗，清洗干净后再加新的机油，这样子对引擎会比较好，也可以延长它的寿命。另一个可能性是皮带破损，以这台车来看，有2条皮带，下面这条控制方向机帮浦，也就是辅助方向盘动力，还要负责冷气压缩机，而上面这条则是负责发电机，供给车上所有电力，还有水帮浦协助打水循环降温，但如果太松或太紧，就会有噪音。可以拿个手电筒啊，像这样子去照它的皮带，看它皮带本身平面上面的沟槽啊有没有龟裂，直的这个沟槽是正确的，但是横切面的这个沟槽是错误的，就是表示你皮带要准备要换的，否则它可能随时都会断掉，那你车可能就泡沫在路上。引擎有汽车的心脏支撑，出现小毛病都要格外谨慎，平时定期检修就是预防故障的最好解药。东森财经新闻许金友、洪佩瑜特别报道。